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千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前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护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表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黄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